为解决无线网络覆盖不足或者接收不良的问题。D-Link 推出 DHP-W310AV 迷你无线电源网络调节器，除了可以当作一般 home plug 利用长身电源线传送网络封包之外，还可以作为一组无线信号基地台，为接上 DHP-W310AV 的一端提供较佳的无线信号连接。 D-Link DHP-W310AV 迷你无线电源网络调节器提供电源插座和电源线作为网络传送导体，不会受室内环境和间隔所影响。用家只要将电源插座设置在同一组电表里面，就可以顺利配对和使用。 DHP-W310AV 的尺寸大约为 90×65×50mm， 机身设有独立电源开关，上面设有四组 LED 指示灯，显示电源、无线信号、网络连接埠同埋系咪组成完整网络连接。机身侧边提供一组快速配对按钮，方便同其他电源网络调节器配对。DHP-W310AV 支援高达500Mbps 传输速率，分别提供有线同埋无线两种方式连接。有线部分提供 10/100BASE-TX-EVE 类接口，可以连接电脑、打印机或者网络摄影机等产品。无线方面就提供最高 300Mbps 频宽，支援 802.11BGN 制式，同埋设有 WPA 或者 WPA2 加密管理。网络调节器设有 QoS 功能，可以为四组 IP 位置电脑设定不同优先次序，当频宽够用剂的时候，可以提供较高的使用次序。另外，还针对不同 Port 连接埠设定 QoS， 为不同功能网络产品，例如网络摄像镜头等，设定优先使用权限。使用和连接方式非常简单，用家只要将一对或者以上的 DHP-W310AV 接到电源插座上，以有线方式进入设定网址，按指示配对主要电源网络调节器和现时所连接的 DHP-W310AV， 完成之后就可以连接上网。无电脑在手的用家亦可以透过无线方式连接。产品包装里面附有一张印有预设无线网络 SSID 和密码的卡片，只要利用手机或者平板电脑连接那一组 DHP-W310AV 的无线网络，进入了之后再为产品进行配对和更改无线 SSID 和密码。完成之后， DHP-W310AV 就会成为无线基地台，即是为用家提供无线信号连接。